女人最讨厌被触及的三个地方，你务必要记住。追求女人要有所为，有所不为，否则会让女人反感，进而让你们的情路异常坎坷难为。为了避免你触及女人底线，进而一路顺风，以下女人最讨厌被触及的地方，希望你能了解。一，对待女人的过往要既往不咎，毕竟你和她的感情是向前看，不是向后退。女人从始至终认为，交往之后的事情跟你息息相关，交往之前的事情跟你半点关系都没有。特别是她的情史，好比如谈过几段恋爱，女人不是遮遮掩掩无可奉告，就是矢口否认自己曾经谈过恋爱。虽然已经经历沧桑，但是万花丛中过，片叶不沾身，守身如玉到现在，期待给你营造近乎完美的印象。二，女人的体重和年龄会成为再三回避的话题，若是你不识趣的苦苦追问，打破砂锅问到底，女人将会很生气，后果自然很严重，不是大吵大闹就是分手或离婚。毕竟女人生怕你嫌弃她。女人的体重和年龄跟青春挂钩，虽然青春永驻是童话，但是女人会沉迷于童话，不愿意被吵醒。三，无论男人和女人都要保持部分隐私空间，女人更是注重自己的隐私空间，否则形同透明人，难免会令双方索然无味。毕竟好奇心是感情发展的最强大动力。除此以外，女人的家事不要擅自打听以及干涉，正所谓清官难断家务事，剪不断理还乱。何况你尚且不是他的家里人，女人会认为你在多管闲事，甚至会因小失大，感情因此不能善终。